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有很多网友问我，冰毒药水是什么东西呢？所谓的冰毒药水，就是冰箱冰柜维修的时候，一旦系统中有水分，制冷的时候造成冰毒，然后加上这个东西，立马就解决问题，就没有冰毒了。这个东西你在网上买的话，它不是这个商标的啊，它上面写的就是冰毒药水，就专门出冰毒的。其实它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什么东西呢？甲醇。这个甲醇呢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啊。一般假的白酒里边可能就含有这个东西啊。这个东西毒性很大的，它可不是乙醇，乙醇是酒精。甲醇的话，正常这个东西如果喝上一小口，可以导致人的失明，然后喝2口，人基本上就嗝屁了啊。所以这个东西使用的过程中还是要特别小心的。平常储存也要放到一些小孩够不着的地方啊。下面咱们就看看这个甲醇的特性。无色透明液体啊，能与水、醇类进行互溶。看了它这个特性，你就不难分析，咱用到的只是它和水互溶。因为冰箱系统里边一旦进水了，就容易造成冰堵嘛。为什么冰堵呢？因为冷媒喷发的时候温度特别低，系统中的水瞬间结冰，结冰以后就把毛细管给堵住了，在管道内壁堵住了，这样就造成了冷媒不循环，就相当于人那个血栓了，是一个道理啊。但是加上这个东西以后，它进到冰箱的系统，它就与冰箱中的水互溶了，就是充分溶解到一起。溶解到一起以后，因为这个东西啊，它是特别耐低温的啊，正常零下40-50度它是不会凝固的，所以它一旦与水互溶以后，在系统中它就不会结冰，就不会造成冰堵，就这么个原理，其实特别简单。但是用这个东西是逼不得已的情况下再用。这个东西的最大危害是什么？最大危害是损坏压缩机。怎么损坏压缩机呢？因为它这个东西有特别强的清洁作用啊，它可能对油漆有一定的腐蚀性。这个就是冰箱压缩机的机芯，这个让我给拆出来了。这个就是压缩机的钉子线圈，当然这个钉子线圈是纯铜线的，这个是老式压缩机。现在的压缩机一般都是铜包铝的，就是铝线圈。这个铜线圈还好点，耐腐蚀性强，一般加上这个甲醇啊，问题不大。但是现在的铝包压缩机线圈质量啊参差不齐，有的加上这个甲醇以后，它会腐蚀线圈表面的绝缘漆，这个绝缘漆腐蚀以后就容易造成压缩机线包短路。所以加这个东西要有量，必须量要控制好，而且也必须是逼不得已的情况。什么叫逼不得已的情况呢？就是用户还不想花很多钱，还想把冰箱修好。因为处理冰堵这个问题啊，需要下成本的，有的需要把压缩机的冷冻油全换了，会比较麻烦，还需要把系统用氮气吹啊，或者加温啊，各种方法啊，费时费力。用它的话，可以说也就几毛钱的成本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但是有利就有弊，用它就对压缩机不好啊，它清洁作用特别强啊。而且如果制冷系统是铁管的，年头长了，它可能管道内壁啊，管道内壁它会生锈，它在系统中也可以把管道内壁的锈啊全部清洁下来。清洁下来以后，然后转到压缩机中，把压缩机的气缸进行堵塞损坏。因为这些锈迹通过冷媒转到压缩机以后，就相当于一些杂质，它会在气缸之间产生磨损的，造成压缩机运滑不好卡缸，这都是这个东西的危害啊。毕竟干维修和买东西一样，一分价钱一分货呀。给100块钱是100块钱的维修方法，给500块钱是500块钱的维修方法。你不能给100块钱按照500块钱的标准去维修，是不是？这个都是大家都能理解的。有的用户他就想花个小钱，而且就想对付几个月就完事儿啊，坏了就扔，就对付3个月，夏天过去了，可能就买新的了。所以这个时候，这个东西就派上用场了。所以通过本期视频呢，大家就充分了解这个甲醇对制冷系统中的优势和劣势啊。优点是能快速去除掉冰堵啊，解决问题。缺点也是比较明显的啊，对压缩机和管路都有损伤。这个干维修的可以自己衡量。这个东西怎么加呢？修一次冰箱需要加多少？需要加多大的量？咱们下期视频和大家分享。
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转发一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